我是一位在业中的摄影师，他是一名杂志美编。当我第一次拿到这个相机时，我似乎有了梦想，跟相机有关的梦想。可是每当有人问我梦想时，你明天要去面试你最梦想的工作，为什么想当摄影师啊？就喜欢拍照啊。那你明天面试加油，我先去睡咯。如果我说出真正的梦想，常常都会被大家嘲笑。难道身为平凡的人就被认定为我们是平凡的人吗？所以我想这次可能还是会被嘲笑，但我还是想说一次，你的梦想是什么？当我父亲送我第一台相机时，他说去记录你想要的东西。当时我就觉得我想把世界上的爱与关怀记录下来，把它带出去分享给更多人。哼，年轻人不错嘛。好吧，那就先来试用看看吧。这什么东西啊？你在把这工作当梦想吗？这些照片根本无法为老板形象加分吗？你以为他们找我们拍照是干什么的？经济效益，经济效益嘞！靠，搞啥啊？老板花大钱做善事、做公益，为了就是让他们读者看到他们爱的表现、关怀的表现，这样才有经济利益啊。经济利益、经济学还是摄影学，在这里我找不到任何一本能为老板形象加分的摄影教科书。经济学跟摄影学本来就不一样啦。那你觉得感动是什么？感动就感觉起来很动人啊，就像看杂志新闻一样，看起来很动人啊。老板，这场捐款活动后3点还要开会，6点跟王经理吃饭。好。好。这次还不错嘛。我要辞职。哈？我的梦想没有经济利益，我的爱与关怀更没有商业利益。你也知道，观众根本不看这些东西。面对社会，这不是更好吗？而且你坚持那么久，有结果吗？早知没结果，又何必坚持？如果我放弃了，那才是失败。至少我现在还没有失败。我不知道我是否拍了他们想要的、观众想看的，可是人们看不到的事，是那个笑容背后的事。我辞职了。为什么？我不想拍一些只是看起来、感觉起来很动人的东西。所以你觉得我的工作很虚假咯？我的梦想不是只在拍拍照，我的梦想是想把爱与关怀记录下来，把它带出去、散发出去。
你的梦想是什么？那天我再一次勇敢地说出了梦想，但还是被嘲笑了。那天之后，我跟他分开了。人生里，梦想与爱情往往难以两全。我选择了继续用相机找寻那简单的爱与关怀。嗨，你来拍照吗？我想找回一些感人的东西。是工作的吗？给你看我这几年拍了什么。